这么狗血的竟然发生在我身上，看着眼前的渣男，恨不得立马咬死他的心都有。好，你不仁就不要怪我不义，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你是在开玩笑吗？马上就要开始典礼了，我愣在了当场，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的谢云。再过半个小时，我们就要携手走进宴会厅，举行属于我们的婚礼了。这时候，他竟然说要延期举行，我脑子很乱，只是盯着眼前的男人，想要他的回答。很快，他带着歉意地握着我的手，诗诗她肚子疼，他身边没有人不行的。呵呵，果然是他的前女友，他的白月光。听到这个名字，我心底的凉意瞬间漫步四肢百骸。咱俩现在正在结婚，哎，他身边没有人不行，我身边没有人就行了。我有点声嘶力竭地说道，随后自己的手抽了出来，目光灼灼地看着他。诗诗这个名字他太熟悉不过了。之所以他能够和谢云在一起，是因为那个女人要出国追求自己的学业，选择和谢云分手。而我喜欢了谢云许多年，他退而求其次，才选择了我。我以为这么多年他会有一点点喜欢我，原来再长的时间也比不过一句肚子疼。我心如刀绞，手都不自觉地颤抖了起来。这是这么多年来我第一次质问他，他听到有些不可思议。我只是说婚礼改期，并没有说不娶你。你发什么疯？我的眼眶瞬间红了，喉咙有什么东西堵住，发不出一点声音。既然他放不下诗诗，为什么要跟我结婚？谢云见我一直没有说话，转头就要走。我咬咬牙，你今天要是走，我就立马嫁给别人。我说了我自以为最狠的话，可以挽留他。可是我想多了，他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一般，非常轻蔑地看着我，不要太自以为是了，嫁给别人，谁要你？随后头也不回的就走了。我眼睁睁地看着他离开，一颗心冷到了谷底，眼泪终是没有忍住，滑落了下来。过了半晌，门外响起了催促声，婚礼要开始了。是啊，今天是我结婚的日子，可是我的新郎却把我丢在这里，去照顾其他女人去了，多么讽刺呀！这时谢云的哥哥正巧进来，看到了我的狼狈。谢寒瑜，谢云的大哥，你怎么了？谢云呢？我强撑着笑脸喊了一声大哥，随即灿然一笑，他去找他的诗诗了。胡闹！上位者的气息一下子展露无遗。只见他拿出电话，想要给谢云打电话，他一遍一遍地打，谢云那边一遍一遍地挂电话。是啊，谢云最怕的就是他哥哥了，这节骨眼怎么敢接这个电话呢？此时的谢寒瑜拿着手机的手都布满了青筋。此刻外面已经响起了音乐声，典礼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大哥，如果不介意的话，我们结婚吧。你也不想谢家失了颜面吧？我要报复谢云，当然，报复他的最好方法就是这个。谢寒瑜眼眸一紧，显然没有想到我会这样说。只需与我完成婚礼，事后我不会纠缠你的。谢寒瑜看向他的眼神越来越复杂，讳莫如深。如果不是我进来，你会怎么样？我有点奇怪，看着他疑惑不解，怎么会问这样的问题？我也不知道。不过你这不进来了吗？少女明媚的脸上露出苦笑，可能是看我太可怜了，她反而侧过头来，伸手握住我的手，不咸不淡地开口：走吧，我的新娘。我点点头，随他一声进去了会场。此刻谁也没有注意到，男子的手在微微颤抖。典礼很快就结束了，双方的宾客谁都没有任何意外，因为谢家发出的请柬并没有注明身份，而我的父母并不关心我，他们对我和谁结婚根本就不在乎，
只要是谢家就行。婚礼结束，我静静地坐在镜子前。此时，我父母竟然找了过来，脸上布满了虚伪的笑欣欣。没想到你结婚的对象竟然是谢家掌权人谢寒瑜，你可太争气了！这下咱们陆家就有救了。我实在听不下去了，打断了他们的自说自话。爸妈，是我嫁给他，并不是陆家嫁给他。再说了，过2天就离婚了。你说的这叫什么话？陆家养了你这么多年，想让你帮一次不对吗？养我，你们也说得出口。家里所有的活我做的，生活费是我自己赚的，甚至生病住院都是我自己。你们拿什么养我？从我10岁开始，他们就领养了我。因为不能生育，一开始对我还很好，后来有一天，他们竟然做了试管婴儿，有了自己的孩子，我的生活就开始布满了黑暗。我就像是个佣人一样，随意使唤他们的孩子，也就是我名义上的妹妹，但凡磕了碰了，都是我的错。随后就是一顿毒打。这种日子持续到了我上大学。谢寒瑜此时也走了过来，还好吗？我没想到他会关心我，也不知道他听到多少。还好，我苦涩地笑着。谢总，我是欣欣的爸爸，陆氏集团的事情，名义上的父亲，像下属一样巴结这谢寒瑜。伯父您好，欣儿有点累了，我们先回去了，以后会登门拜访的。谢寒瑜打断了他下面的话。只见陆氏夫妻脸色难看到了极点，我也没有理会他们。随着谢寒瑜走出了酒店，一路无话。回到谢家，他们的父母在他们小的时候坐飞机发生了意外。谢氏集团是谢寒瑜以他雷霆的手段才有如今的盛况，所以这么多年都是兄弟2人，这也是谢云怕谢寒瑜的原因。谢大哥，今天谢谢你。我的目光落在了他无瑕的侧脸上，他的余光仅仅是扫了我一眼。我手足无措地站在客厅，想着要不要先离开这，先上去休息一下吧。刚刚我让管家收拾出了一间屋子，清冷的声音在头顶响起。我错愕地抬起了头，他竟然没有让我离开。正要拒绝，门打开了。你怎么在这里？谢云回来了，满脸笑容，一丝愧疚也没有。因为换做以前的我，他不管做什么我都会无所谓，依旧跟在他身后。可我现在不想这样了，我真的认清了眼前的这个男人。你知道你今天在做什么吗？我还没来得及张嘴，就听到身旁的男人冰冷刺骨的声音响了起来。哥，今天我有点急事，婚礼之后再补办也是一样的喽。谢云对他的哥的语气就很小心，解释地说着。听到这句话，我瞬间心里冷到了冰窟一样。他对我依然这么无所谓，呵呵，这么多年，我到底算什么？谢云，我结婚了，婚礼也已经完成了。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，呵，结婚？你在做梦吗？谁会娶你？就你这样的，是我。他的结婚对象是我。清冷的声音再次响起，谢云毫不在意的表情瞬间呆滞住了。大哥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你怎么会跟他结婚？没有开玩笑。目光直逼谢云，谢云不敢相信，他大哥在他心中身处云端，高高在上，不能玷污的形象，怎么会和陆星儿结婚？我看到谢云惊愕的表情，感觉心里舒服了很多，继续说道：我说过，你敢走我就敢和别人结婚。莫，你也看到了，我老公可比你好太多了。我之前真的是瞎了眼。说话的同时，我挽住了谢寒瑜的手臂，明显感觉他的手瞬间僵硬了一下，随即就见他反握住我的手。我不可置信地抬头看他，只看到了完美有型的下巴。我和谢寒瑜没有理会谢云吃了屎的表情，一起上楼去了。谢谢你。他挑眉看我，唇边溢出一抹微笑，
到现在你都跟我说了2次谢谢了，因为我俩离得很近，我能清楚地看到他脸上的每根毫毛。我刚才有一句话没有说错，谢寒雨比谢云好太多，光是长相就迷人的不行，其他……停！我在想什么？我瞬间尴尬地红了脸。谢寒雨看着我的窘态，竟然笑出了声，揉了揉我的头发：“小丫头，快去休息去吧。谢云不住这里。”随即他就要去另一个房间，应该是书房。那个……等一下，他侧身疑惑地看我：“还有事？那个……真的谢谢你今天临时帮了我，但是对你很不公平。所以明天我们就去离婚吧。”感觉周身的空气瞬间都冷了下来。我有些狐疑，这样做不对吗？他生气了，好半天没有等到他的回答。不是，我没有卸磨杀驴的想法，我就是觉得不能拖累你太多，所以我才这样想的。没等我说完，冻死人的声音响了起来。好，说完转身就进了屋子。好奇怪，生气干嘛呢？我不理解，也没有多想，先休息一晚吧。第2日清晨，只见谢寒雨坐在餐桌旁，看见我下来了，眼神示意我坐下，随即管家就端了一份早餐给我，静寂无声。昨天我帮了你，你是不是应该也帮我一个忙？听发现这句话，我差点噎到。谢寒雨给我递了一杯水。可以，当然可以。慌乱中，我连忙说道，都没有注意到眼前男人眼中的光亮。那就行，老家伙催得紧，一直想让我结婚，那你就帮我这个忙吧。啊，这个忙我怎么帮呀？这1年，帮我应付家里1年就可以，随后我会支付你一笔钱，当做酬劳。在此期间，你要配合我做一切事情，当然只是名义上的，如果其他你有需要。没等他说完，我连忙打断：没问题，我同意，我又不吃亏，反正所有人都知道我与他结婚了，之后感情不和离婚也是正常的嘛。正好我还能狠狠地恶心谢云。想到这里，我是又难受又痛快。见我同意了，他好像舒了一口气的感觉，站起身：那我就去上班了，车库里有车，开哪辆找管家拿钥匙，有事随时给我打电话。然后又给了我一张黑色的卡，需要的东西自己去买吧。不，这个我不需要，我可以自己买的。我连忙拒绝着，就你课余时间打工赚的钱，记住，你现在可是谢夫人，不要去打工了，我的钱随便花，我该走了。好吧，有种被包养的感觉。不过这样，我有更多的时间完成我的学业了。谢夫人，哈哈哈，这种感觉好奇怪呀。把谢寒雨送出了门，我也和管家说了一声，随即出门去了。我的欣欣宝贝，你怎么来了？刚走进教室，就听到熟悉的声音，一把把我抱住了，有点被吓到，但是却没有推开眼前的人。我的好基友方圆，每次他都这么热情。你不是刚刚结完婚，不去度蜜月了？他调侃道。没等我回答，他的嘴跟机关枪似的又开始了。好可惜，真的是，昨天我爸爸死活要我陪他去见一个重要的客户，才没去成我宝贝欣欣的婚礼的。要原谅我。一边说着，一边跟我撒着娇。好啦，我又不会生你的气。再说了，昨天我经历了。边拉着方圆边坐到座位上，开始跟他说起了昨天的事情。靠，我丢！谢云真是个混蛋。方圆火爆的脾气瞬间炸了，要不是我拦着，估计他都会立马冲出去找到谢云暴打他吧。骂了一会儿，方圆转过头，又抱住了我，安慰地说道：欣欣，你的选择是对的，那个渣男不值得。渣男？是啊，怎么不是渣男呢？心头瞬间被失落感笼罩。我爱了他那么多年，在我最幸福的时刻，他竟然抛下了我，
去关心其他女人去了。见我情绪不对，方圆立马转移话题。欣欣，那你怎么又会找谢寒瑜呢？为什么会找他？完全是巧合呀。笑了笑，没有再继续说。有些事情两个人知道就可以了。下课了，同学们陆陆续续走出了教室。我一边收拾书包，一边好奇地问着方圆：昨天方伯伯带你去见客户干嘛？这就提前让你学习公司的东西了。我话刚一说完，就看见方圆脸都气得变形了，咬牙切齿的还说呢：昨天老头子竟然让我去相亲了，哈哈哈哈！你也有今天。我没有义气的大笑着。方圆是独生女，妈妈因为生她的时候难产去世了，她的爸爸至今未娶，最大的愿望就是给方圆找个好男人。快别笑我了，快快快，我们去逛街了，我今天要血拼。我们两个人打打闹闹的出了教室。哟，这是谁呀？一声阴阳怪气的声音在我们身后响起。我当是谁呢？陆星，怎么今天没去缠着谢二少呀？听着声音，我们俩不用回头就知道是诗诗旁边的狗腿子。本来我们不想理会，可谁知诗诗走了过来。对不起，陆星，我不知道昨天你们结婚，我要是知道，我就不会给他打电话的。真是个白莲花呀！就算他和谢云没有关系，我看他都不顺眼，更何况现在。对不起，对不起有用，要警察干什么？再说了，你会不知道昨天是我们的婚礼。可能他也是看我第一次这种语气说话，他有些呆住，但是以他的手段，仅仅是呆住片刻，随即委屈地说道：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昨天肚子痛死了，以为自己快死掉了，才给他打的电话。后来我知道是你们结婚，我连忙让他回去了。边说边委屈地低下了头。这下感觉我是个坏人了。没等我再说话，一声怒气传了过来：陆星，你在干什么？是谢云。呵呵，这是英雄救美来了。你到底在干什么？跟诗诗有什么关系？他不分青红皂白的冲我叫喊着：不是的，跟陆心儿没关系，是我在跟他道歉昨天的事情。诗诗抬起红肿的眼睛，两只手攥住谢云的衣袖，委屈巴巴地说着：跟他解释做什么？是不是他逼问你了？妈的，这个人有病吧？这是我第一想法。我怎么会爱上这样的人，还爱了那么多年？要不是小时候的那点记忆，我真怀疑我认错人了。我特无语地翻了一个大白眼。在这间戏，方圆彻底忍不住了：你们两个没病吧？在我们这演戏呢呀！抱歉，我们没有钱给你们，也没有时间看你们演戏。谢云气得火冒三丈，诗诗那是更加委屈了，就差扑倒在谢云的怀里。哦，对了，谢云，陆心儿是你叫的，以后要叫大嫂，记住喽。说罢，拉起我的手头，也不回地走了。谢云，他说的什么意思？诗诗不可置信地看向谢云。谢云没有理会，只是望着我们的背影，不发一语。方圆，你刚才太猛了，我好爱你呀，哈哈！我兴奋地抱着方圆说着：小意思啦，我怎么能让他们欺负你呢？方圆傲娇地扬起小下巴：走，星儿，姐姐请你。同一时刻，谢氏集团大会议室中，一名中年男子正在汇报工作。主位的谢寒瑜已经不知道多少次出神了。谢总，谢总！秘书在一旁轻喊道：这个很好，之后的事情按照之前定好的安排就行。散会吧。何为商界大佬？就是你觉得他在发呆，其实人家都听进去了。散会之后，收到了一条消费短信。小家伙，谢寒瑜嘴角竟然扬起了宠溺的笑，随即叫了秘书过来，安排了一下，谢寒瑜就出了公司。在这边，两个女子大包小包的，真的是在血拼。方圆，大小姐，你有完没完？我都快拎不动了。哎呀，
我的小欣欣呀，我昨天被老头子骗去相亲，我今天要让他出血。方圆一边说着，一边拉着我又要走进了一家店。突然，我看到一件男士大衣，感觉很适合谢寒瑜，心下决定买来送给他。看了一眼价钱，好贵，可能要花那张黑卡了。没有做任何思索，刷卡拿下。方圆从我看上大衣到要付款，一直都用戏谑的眼神看着我。当我拿出黑卡的时候，他惊得嘴巴都合不上了。小欣，你竟然有黑卡！方圆结结巴巴地看着我，我不太懂这些，只是平淡地回答道：“今天早上谢寒瑜给我的。怎么了？这个黑卡是至尊呀！你是什么好运气啊？”方圆捶胸顿足，说话的间隙，我已经刷完卡了，拿着售货员小姐递来的衣服，嘴边带着浅浅的笑意。两人逛得实在是太累了，坐在椅子上休息。突然一阵吵闹，我看了过去，他，谢寒瑜怎么过来了？但是不得不说，他真的好好看。只见他浓眉阔目，薄唇轻抿，噙着浅浅的笑意，美如画卷。我又一次的看呆了，随即若无其事的眸光看向了别处，悄悄地摸了摸自己泛红的耳朵。眼见他直直地向我走了过来。吃饭了吗？吃了。我们什么时候吃饭了？没吃，大哥，我们没吃饭呢。方圆的大嗓门咋咋呼呼的在旁边响起。是啊，方圆身为方家的独生女，以方家在商界的地位，怎么会不认识谢寒瑜呢？听罢，谢寒瑜笑了笑，又再次的揉了揉我的脑袋。走吧，吃饭去。谢寒瑜找了一家餐厅，一进去就有人把我们带进了包间。他不经意地把我的椅子拉来，让我坐在了他的旁边。大概是这个房间不通风吧，我的耳朵肯定又红了。我下意识地看了方圆一眼，这一眼还不如不看呢。方圆眼睛里满是八卦的光芒，目光直直地看着我与谢寒瑜，毫不避讳。饭菜很快就上来了，都是我喜欢吃的。就见谢寒瑜不停地给我夹菜，我红着的脸就没有下去过，头都要埋到碗里了。小欣欣，你老公家的菜这么好吃吗？头都快进去了。方圆打趣地说着。你个死方圆，看我回头不收拾你！谢大哥，你快自己吃吧，我都快吃饱了。终于我抬起头说了这句话，只见谢寒瑜的眼神都要溢出水来了，伸手朝着我的而来，看来是吃得不错。然后就看见他的手上多了一粒米饭啊！天哪，我出了什么洋相？嘿，谢大哥，你是特意来找我的吗？我立马转移话题，顺路一如既往的清冷，只不过今天多了一些温度。餐桌上再也没人说话。饭后，方圆又被他家老头子一个电话呼了回去。临走的时候还坏笑地看我，小欣欣，我们明天见喽。又侧身对谢寒瑜大方地说着，谢谢今天的午饭，对我的小欣欣好点哦，妹夫。天呀，这个方圆大嘴巴到底在说什么吗？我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的心都有。但是没想到身边有个声音竟然很认真地回答：好。我再次惊愕住了。好什么好？你这个大佬什么时候这么爱回答别人的话了？我心中一片腹诽，连忙催促着方圆赶快走。见方圆坐上了车，我尴尬地向谢寒瑜说着：那个，不好意思呀，方圆就这个性格，他不知道我们的事情，抱歉呀。呵呵，没关系，他很有趣。一边说着，又揉着我的头发。我看着他黑曜石般的眼睛布满了笑意。什么时候这位商界大佬这么爱笑？我记得以前我跟谢云在一起时碰到的他，都是不苟言笑，冷意刺骨的呀。看我一眨不眨地盯着他，他并没有任何反应，依旧笑意地看着我。行，
陪我去个地方吧。奇妙游乐园。我站在游乐园门口，看着眼前这个记忆中的地方，思绪全都涌了上来。这里就是我第一次遇到谢云的地方，也是喜欢他的地方。谢大哥，你怎么会带我来这里？小的时候，我和谢云经常来这里。他的眼里满带回忆，我一句没有听进去，沉浸在了自己的记忆中。欣欣，你不要哭了，哭起来不好看的。欣欣，我可不可以一直保护你？欣欣，等我们长大，你做我的新娘好不好？小时候的话，我一直都记得，但是为什么谢云就忘记了呢？我为了能够和他一所学校，让他看见我选择了自己不喜欢的专业。看着他和诗诗在一起，我又心痛得无法呼吸。最后诗诗出国，丢下了他，我内心又开始庆幸，即使他不记得我了，不记得小时候种种的一切，可是不管我陪他多久，他都没有一点喜欢我。不知何时，我的泪水已经掉落在了地面。谢寒瑜默默地给我披上了他的外套，握住了我的手。谢大哥，抱歉，刚才眯眼睛了。你刚才说什么了？没什么，回家吧。一路无话。到家，管家早已准备好了饭菜，我还有工作，你先吃吧。谢寒瑜又回到了冷酷的大佬形象，随即上楼了。我一个人默默地在餐厅吃了晚饭，坐在沙发上发着呆。夫人，很晚了，上去休息吧。管家的话轻声传来，看了一眼时间，都快12点了。我连忙让管家去休息，自己准备上楼。到达2楼，看见书房的门口露出灯光，还在工作，轻轻叩响了门。进来。我看你这里亮着灯，想着问你要不要吃点东西。过了好半晌，才听到清冷的声音。好，来到楼下，我很快地做了一些清淡的食物。谢寒瑜看着眼前的饭菜，竟然面露惊讶。放心，我的手艺还是很不错的，能吃。我半开玩笑地说着，很不错。谢寒瑜很快就吃完了，瞬间空气都安静了一般。对了，这个是今天逛街，我看到应该会适合你，所以就买了。不过刷的是你的卡。我不好意思地说道。能明显看到谢寒瑜眼中慢慢地溢出了光彩，他伸手接过，拿着衣服的手在一点点的手紧。快试试，看我的眼光怎么样？我催促着。谢寒瑜也没有犹豫，直接把外套套在了身上。深灰色的西装衬得眼前男人愈发的耀眼，修长的手指在整理衣袖，里面的衬衣可能在工作的时候打开了2个扣子，显得锁骨若隐若现。我眼睛都看直了，不经意地咽了咽口水。他也太帅了，太好看了。谢寒瑜可能是发现了我的花痴，走近了一些。怎么样？好看？眼神直勾勾地盯着我，我不自觉地说了句好看。呵呵，听到笑声，瞬间觉得整个脸都快爆炸了，羞得我呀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上楼休息了，头也不回地逃跑了。转眼半年过去了，这个期间学校家里两头跑，跟谢寒瑜相处得很融洽，感觉总有一种熟悉的感觉。欣欣，正准备回家的我，被一声急促的声音打断。怎么了，方圆？干啥这么急呀？谢寒瑜出车祸了，人在医院。瞬间，我手机的包掉落在了地上。医院里，只见病床上躺着一个裹满了纱布绷带的人。我颤颤巍巍地走近，不敢置信地看着眼前这个人。明明早上还好着呢，早上还和他有说有笑的人，怎么转眼就成这样了呢？我的眼眶已经被眼泪浸湿，眼泪迟迟没有落下来，就这样静静地看着他。砰！病房的门被推开了，谢云来了。大哥，你怎么样了？大哥，你说话呀！我也是第一次看见谢云这么慌乱，你看不到他还在昏迷吗？
你管得着吗？你怎么又在这里？我大哥为什么会出车祸？这个人又不分青红皂白地说我是他的妻子，我怎么管不着？就这一句话，把谢云堵在了当场。不一会儿，医生来了，把我们叫了出去。你们要做好心理准备，谢总的腿康复的几率很小，犹如晴天霹雳炸响在我的脑中。骄傲如他，如果他知道自己没办法行走，他会怎么样？医生，不管如何，你一定要帮我大哥治好，我求求你了。谢云不知何时哭着哭着跪在了地上。谢寒瑜对于他非常重要，自从父母亲离开后，一直是谢寒瑜保护他、照顾他。虽然是兄长，但更像是父亲。他一定会好起来的。我不仅是在安慰他，也是在安慰我自己。骄傲如谢寒瑜，醒来之后，在得知自己的情况之后，一言不发，单独把大夫留在病房谈了很久。再见时，脸上的冷意更甚。我刚开口，他就打断了我说话。欣欣，可以帮我把谢云叫过来吗？能明显看出他是在抢笑着跟我说的这句话。好，没问题，他就在外面。我急忙应着。大哥，我刚问了，恢复的几率很大的。谢云一进来就兴奋地说着。我见兄弟二人有话要说，就默默地出了病房。不知道他们在聊什么。过了很久很久，久到我差点都睡着了。谢云出来了，大哥休息了，我送你回家吧。他没事吧？坐在车里，我还是忍不住地问了出来。怎么能没事？大哥那么骄傲的一个人，这对他来说多大的打击呀！谢云此时也是强撑着精神，若有所思，漫不经心地回答我的问题。之后我便没有再开口了。是夜，我站在窗边，回想着这段时间所有的事情。突然手机响了起来。小欣欣，你还好吧？方圆小心翼翼地问我。我没事呀。你没有看最新的新闻吗？说知名女星男友受伤住院，深夜探望。哎呀，你快看看吧，也许我看错了。我稀里糊涂地打开电脑，找到这条新闻，打开图片。谢寒瑜，女星男友，这肯定不可能。方圆，你说那些狗仔会不会在造谣？我要去告诉谢寒瑜。先挂了。没等方圆回答，我直接挂断了电话，给谢寒瑜打了过去。嘟嘟嘟，一直没人接。我紧接着给谢云打了过去，显然他正在睡觉。不耐烦的声音传了过来。谁呀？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？谢云，是我。刚刚我看新闻，有人在造谣，要不要处理一下？我给谢寒瑜打电话，一直没有接。他会不会有什么事？哎呀，好了，新闻怎么会有假？还有我大哥在医院，还能出什么事？你烦不烦呀？很不耐烦地挂了我的电话。我招谁惹谁了？瞬间莫名的委屈涌上了心头。这段时间我对谢寒瑜有种说不清的感觉，我自己都理不清。但是看到这个新闻，我莫名的慌了，没有再多想，直接打车去了医院。已是半夜，我来到医院，看到谢寒瑜的病房还亮着灯，我轻轻敲门进去了，刚好看到他挂电话，满脸疲惫。你怎么来了？见到我好像并没有多少惊讶。我给你打电话，你没有接，我不放心，所以就来了。刚才可能没听到。放心，我什么事都没有。谢寒瑜依旧清冷地答道，不过话语中莫名多了一些疏离感。我看到新闻，我觉得这些狗仔真的是无中生有。我还是忍不住旁敲侧击地问了出来。欣欣，如果这个新闻是真的呢？谢寒瑜无比认真地看着我。这不会是真的吧？你什么时候？不对，你喜欢他？我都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慌乱的眼神出卖了我此刻的内心，不敢置信。谢寒瑜直直地盯着我。如你所想，是真的。
我喜欢他。那我们……我听到这个消息，连一句完整的话也说不出来。第一次觉得连呼吸都那么痛。他的偏爱，他的体贴，他的好看的眼，原来我不知什么时候早已喜欢上他了。可是现在他有喜欢的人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我们不是假结婚吗？他没有在看我，漫不经心地说着。是啊，我们是假结婚。对了，欣欣，可能我们要提前结束那个约定了，我会补偿你的。谢寒瑜这次好像没有看出我此刻的心情，依旧说这让我心碎的话。好半天我没有回答，他就继续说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我还可以帮你，或者陆氏集团。我听不下去了，打断了他的话。不用了，当初也都是互相帮忙，我也没有吃亏。我这是已经背过身去，眼睛里满是泪水。挺晚的了，我就先回去了，早点休息吧。说完，我就直接出了门，蹲在医院门口，我终是忍不住地哭了起来。是啊，我又算什么呢？我与他不过是相互帮忙，才有之后的事情。可是我的心为什么这么痛？我不知道的是，当我含泪出门的时候，谢寒瑜一直看着我，眼神中满是复杂，手上因攥紧的拳头而青筋暴露。但是我没想到谢寒瑜终是够狠心，他竟然发来了短信。对了，欣欣，我有一套房子写在了你的名下，你过段时间从家里搬出去吧，我担心他会误会。拿着手机，上面的字我看了很久很久，久到手机眼中黑屏了，我都不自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人呐，往往就是这样，身处温暖，就会忘记自己原本是属于底层，就会觊觎原本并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包括感情。失魂落魄的我慢慢地走回了谢府，看着房间的周围，感觉谢寒瑜同他一起说说笑笑，好似就在眼前一般。我苦笑地摇了摇头，拖着疲惫的身子上楼去了。翌日，我一晚都没有合眼，房间收拾得跟刚住进来的一样。我没有拿任何东西，因为这里所有的一切都是谢寒瑜给我添置的。低头看了一眼自己手中的卡，放进了信封中，转身走进了书房。我不是第一次进来，但这也是我最后一次进到这里。我把手中的信封轻轻地放在了他的书桌中间，正要离去，看到旁边的柜子露出了一点东西。我本想着帮他整理好，一看，这不是我小时候的发卡吗？我不是给谢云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因为这个发饰是我从福利院离开，院长送给我的，上面是爱心的图案，是我的名字，所以我印象特别深刻，我也极为喜欢。当时我就把它送给了我喜欢的谢云，还约定了以后要娶我。难道是谢云把这个放在这里的？可是谢寒瑜说了，谢云从来不住这里，而且他的书房别人基本是不允许进来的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自己此刻乱成了一麻，我竟有了个大胆的猜测。我在谢寒瑜的书房找了起来，真的找到了一本相册，一张照片映入眼帘。谢寒瑜，2000年冬。照片上小小的、不苟言笑的人是谢寒瑜，我小时候的玩伴是谢寒瑜。那为什么当时他说自己是谢云呢？想不通，就不用再继续想下去。我转身跑了出去，病房门口，我刚要开门进去，就听到了里面争吵的声音。大哥，你真的决定这样做吗？大夫说了，你这个腿是可以治好的。里面谢云的声音传了过来，你不用再说了，我的腿我知道。那你这样对陆星儿公平吗？当初你看到他的第一眼就把他认出来了吧？那为什么不告诉他呢？最后反而逼着我跟他结婚，你在说什么？谢寒瑜冷冽的眼睛露出寒芒般，直逼向谢云。大哥，我什么都知道，
我不止一次看见过你拿着那个发卡，笑得跟个傻子一样。听到这里，我莫名的笑了，在门口继续偷听着。当初要不是诗诗突然有事把我叫走了，如果我与他就那么结婚了，你真的不会后悔吗？谢寒瑜一言不发，谢云跟个连珠炮似的继续说着：既然你俩现在已经在一起了，为什么还要这样做？你就真的想让他离开你？我已经是个废人了，欣欣他很美好，不应该把他捆绑在我身边，这样是最好的。哪里好了？这样到底哪样好了？我没有听他继续说完，打开门就冲了进去，质问病床上的男子。他们两个人完全没有想到我会在门外偷听。谢寒瑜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小孩子吗？呼之则来，挥之即去，没有任何思想的玩具吗？说着说着，我的眼泪就止不住地流了出来。谢云见状，连忙走了出去，只留下了我与谢寒瑜。欣欣，你别哭，你别哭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谢寒瑜想给我擦拭眼泪，奈何他根本动不了。眼见他要摔下去，我急忙上前扶住。他已经失去了往日的平静，握住我的手，急着说道：欣欣，你听我解释，不要哭好吗？你真的喜欢那个女明星吗？我没有听他继续说下去，直接问出口：她是谁我都不知道，我喜欢的是你。什么时候喜欢我的？我双手叉着腰，一脸调侃问着他。小的时候你保护我。堂堂商界大佬第一次说话这么扭捏。那你看见我一直追着谢云，要和谢云结婚，你都没反应。他一脸认真地回应我。我当时很难受，每一次看见你们我都恨不得冲过去问你，难道忘了我们小时候的约定了吗？我一次又一次地忍住了，最后我都在躲着你，直到结婚当天，我实在克制不住想要去看你。真的没想到谢云竟然在婚礼时走了。说实话，我内心是窃喜的。随后我就听见你竟然说让我做你的新郎，我当时觉得很不真实，高兴的半天都没缓过神。我没有听他再继续说下去，俯身抱住了他，轻声说道：谢寒瑜，我喜欢你，喜欢你好久了，我们不要再错过了，好吗？感受到他的身子顿时僵硬住了，我随后把脸埋在了他的颈窝处。昨天你对我说的那些话，我好难受，好难受，心都要碎了。我的话哽咽在喉。谢寒瑜反手抱住了我，轻轻地答道：好，欣欣，我们不要错过了。阳光洒在拥抱的我们身上，一世温情。我们经常会把一些错过称之为有缘无分，化成遗憾藏在记忆里。或许有的人换个时间认识，就会有不同的结局。感情似乎就是这样，没多少道理而言，只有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。幸好我们没有错过彼此。过了很多很多年之后，我看着谢寒瑜小时候的照片，揶揄道：为什么小时候你要跟我说你叫谢云呢？只见眼前的男子目光闪躲着，因为那时候我经常会淘气，欺负别人，所以谁问我叫啥，我就说我叫谢云，哈哈哈哈。谁能想到堂堂的谢寒瑜，小时候竟然也会做这种事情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《真情人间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